恭敬和尚慈悲开示。尊敬的孙会长，我们诸位同修，及网路前的同修，大家中午好，阿弥陀佛。今天啊，我们日本东京太和建中协会举办例行性的护国习斋纪念法会，第一天五供到此圆满。那么大家来参与这个法会，必得佛力加持，业障消除，福慧增长，六时吉祥啊。那么我们修行啊，重要还是在修戒定慧啊。我们静中啊，唱念还是以修戒定慧为主啊，所以方法不同啊，但是这个目的都是一样的啊，因戒生定，因定开慧啊，所以重复的念啊，主要是修定啊，是降伏我们心中的妄念啊，让我们这个妄念啊糊住啊，不要升起。啊，进一步啊，能够断这个烦恼妄想，啊，破无明，明心见性，啊，所有法门都是一样，啊，就是最后啊，修到圆满，就是《心经》讲的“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”，啊，这是我们最终的目标啊，都是一样的。我们净土中啊，用念佛的方法来达到这个目标。那么今天啊，我们外面是下雨啊。听说这几天啊，东京都非常热啊。那刚好我们法会这个时间啊，下了雨啊，也是洒净啊。我们虽然里面没有洒净，但是外面啊，大环境都洒了啊。那么佛力加持啊，洒净啊，大家心里比较清凉。所以清凉地菩萨摩诃萨啊，那么我们内心清凉啊，感应的就是外面环境的清凉啊，这就是佛法修学的一个原则。那么这一次啊，我们英国华藏净宗协会我的秘书啊，徐居士啊，也特地来从英国回上海，从上海赶来参加啊。那么我现在请我这个徐秘书啊，跟大家认识一下，因为明年我们英国的法会呢，我们老和尚就改在八月。那我们请上来啊，到上面大家认识一下啊。这个我们那个我们日本的同修啊，如果明年八月有时间呐、啊，也欢迎到我们英国来参加啊。那么跟大家问好一下。阿弥陀佛，各位阿弥陀佛，欢迎各位明年八月到我们英国参加伦敦的三十信念法会和祭祖大典，还有威尔士的三十信念法会和祭祖大典，感恩大家，阿弥陀佛，谢谢师父。好，如果大家有兴趣啊，明年八月几号？大概八月下旬。8月24日啊，如果大家有时间啊，刚好有这个空档啊，有意愿去参加，就可以跟徐居士联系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是用五斋时间啊，祝大家禅悦为始，法喜充满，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，大众礼谢和尚慈悲开示，智者顶礼三拜。阿弥陀佛，恭送和尚。阿弥陀佛。恭送维摩诘月众法师。阿弥陀佛。